男子鬼鬼祟祟地靠近房门，在观察四周确定安全后，才开始进行下一步工作。一进门，男子就迫不及待地开始搜寻财物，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听到动静的女主人从房间里走了出来。只见女子死死锁住房门，无奈歹徒力气太大，还是把门推开了。可紧接着，歹徒就从房里跑了出来。原来女子家里养着一条比特犬，见有坏人威胁女主人的安全，勇敢的狗狗想都没想就冲了上去。经过一番撕扯，男子最终落荒而逃。可以想象，如果没有这条比特犬，事情的后果很可能变得极其严重。事实上，自从狗被人类驯化以来，就一直担负着看家护院的责任，不论品种，不分大小。那啥玩意儿？你爹给你设计的跑道啊？嗯？这家伙是真牛！我操！啊？有时候，就算小偷只是路过，也只能怪自己选错了路。视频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有一个男子正在慌里慌张地逃走。这是前不久在南非西开普发生的一幕。当时，一个小偷被失主追赶，情急之下跳入一户居民家中，结果被院子里的两条狗收拾得服服帖帖。最终，小偷被警方逮捕，并被送往医院治疗。当然了，看家护院的狗狗也会出现发挥失常的情况。之前上海宝山区就曾发生一起入室盗窃案，男子在行窃前特意喂食了公司院内的看门狗，狗狗也毫不怕生，还对小偷很是热情，在男子盗窃得手后还不忘送行。而在江苏的一起盗窃案中，被盗居民家中的宠物狗也出现了认贼作友的情况。一个嫌疑人在卧室进行盗窃的时候，另一个嫌疑人在客厅与被害人家中的宠物狗进行玩耍。认贼为友，不怪狗狗，都怪敌人呀，太狡猾了。其实狗有很多种，有忠犬八公，也有狗仗人势、狗眼看人低、狗急跳墙，当然也有好坏不分、狗咬吕洞宾的。但是我相信啊，多数还是好的。话说回来啊，深夜时分，男子入室行窃，遭女主人撞见，欲行不轨，关键时刻狗狗咬退歹徒。哇哦，原来这是。